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那在此在我们讲之前，当然不免我们要做一下宣传哦，就是我们有这个 Scala 台湾的这个 users group 算是哦。那我们有一个 Discord server， 有 FB 的 group， 然后我们会有一些这个meetup。当然 meetup 因为这个 COVID 的关系，我们最近比较少办，可是我们希望不久的将来我们可以继续每一个月都会有一个这个 meetup。OK， 那希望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多多加入哦。然后不管在上面问问题也好，这个谈八卦也好，都 OK。好，那这个是我们今天 的 agenda。我们有就是从为什么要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啊，然后到我们现在这个我们今天所要讲的这个东西呢，我们会有一些这个限制啊，会有一些 constraint 放在上面的话，才比较有意义啊，所以这我们会提一下。然后后面的话就是几个 functional programming 比较重要的我们所谓的 design pattern， 好，我觉得可以大家可以把它看成为 design pattern。 好，那为什么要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呢？其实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我们现在是一个这个multi-core 的世界哦， multi-thread programming 是到处都是，所以 multi-thread programming 其实里面有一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呢，就是我们会有一些 data race 啊，会有一些 concurrency 的问题。那 concurrency 的问题其实比较好解决的方法是，你就不要去修改一些 variable 啊，你就不要有 mutable 的 variable。你不修改 variable 的时候，你就不会有两个 thread 同时要 access 一个 variable 的问题。那这时候呢，很多我们很比较难 debug 的一些程式啊，就都不会发生了哦。所以Functional programming 因为它本身是 immutable， 所以非常适合用来做这个multi-thread programming。 那当然，所以第二点就是 immutable， 所以 variable 是 immutable， 包括 collection 也是 immutable。 意思也就是说不像 Java 的 array 哦，你可以直接去 access 某一个 element 然后把它从中间改掉哦。在 Scala 的这个 immutable 的 collection 里面呢，你去 update 某一个 element 的时候，它你得回来的是一个新的 collection， 旧的 collection 原来的值是不会改变的，你只是回来一个新的 collection 而已，这就叫做 immutable 的 collection。 那最后呢， functional programming 会让我们，它里面的程式基本上因为都是 made of functions 哦，所以它是比较好 compose 哦，你可以比较好来做这个拼凑。所以我们这个我们今天的 talk 呢，最主要就是我们要讲 functional programming。 那所以我们基本上我们希望说，我们整个 implementation 或者使用里面呢，我们不会有 var 哦，没有 var， 只有 valve。 那 var 就是在 Scala 里面你要 declare 一个 variable 是可以被改变的哦，所以我们是没有 var， 我们只会用 valve。 然后我们也不会用到 collection 里面 mutable 那一边哦。 Scala collection 有分两种哦，一个是 mutable 的，一个是 immutable 的，所以我们不会用到 mutable 的 collection。我们也不会 throw exception， 我们尽量不要 throw exception 在这个functional 的 code 里面。所以最后呢，就是为什么 function 没有 function 可以 return unit？ 因为当你一个 function return unit， 或者以 Java 来讲 return void 的时候，就表示说你这个 function 它一定要做一些事情嘛，对不对？可是它又 return unit 的时候，表示说它在做 side effect 哦，它在打网路，他在打 DB， 他在写档案、哦、然后他可以 return unit。 那我们没有 function 可以会 return unit， 那你就说那是不是表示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就不能够写 DB 或者是不能打网路？不是，我们有另外一种方式来让我们做 IO， 这个我们到最后会介绍。所以这个是一个Scala 的 refresher。 那这个可能就是大家比较没有接触 Scala 的，我大概讲一下、哦、Scala List 的话是在 Scala 里面，它算是 List， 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 linked list、哦、那这个 List 呢，在 Scala 里面它是一个 type constructor、哦、它并不是一个 type， 它是一个 type constructor。 List of int， List 中括号 int， List of int 才是一个 type。 所以 List 它等待某一个 type 给它之后，才会变成一个真正的 type， 所以我们把它称之为 type constructor、哦、所以
那底下这个 trait 的话呢，这就是 list 的 trait。 那 trait 在 Scala 里面就像是 Java 的 interface 一样，所以这是一个 generic trait， 它可以接受某一个 type 的 element， 所以表示 list of A， 如果你是你把它 create 起来变成 list of string 的时候，这个 A 就是都是 string 这样子。所以 list of A 的话，它是一个generic 的 trait， 它 take A as a parameter， as a type parameter。 那 functor F underline 这又是什么呢？ functor F underline 的话就是说它也是一样，它也是一个 generic trait， 可是它 take 一个 type constructor 而不是一个 type， 所以 functor 跟 list 就不一样了。 list A 的话它里面是 take 一个真的 type， 像 int 啦 string 啦这些的，可是 functor F underline 的话它所 take 的就是像 list、或者是 option， 就是它后面有它是一个它 take 一个 type constructor、那其实这个就是 Scala 比较特别的地方。这个我们一个比较学术的语言叫做higher kind of types、那就是因为有这个东西让 Scala 可以做到比较好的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好，那首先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刚才说几个这个 functional programming 的这个 design pattern、首先第一个就是 functor。 那 functor 的 idea 很简单、就是它可以 transform 或者是 map、transform 一些东西在某一个 context 里面到另外一些东西在相同的 context。 好，所以这里你可以想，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为说我是有一个 list of int， 然后我把它要把它变成是 list of string， 所以 int 跟 string 就是我们要 transform 的东西，从 int 到 string， 可是它的 context 呢两个都还是在维持在 list 里面、这就是 functor 的工作，它要做一个 mapping、所以 functor 的话它是 composable。 我们这里有一些 example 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呢这个、我们这大家看得清楚吗？最后这样可以吗？好，所以这里呢这是我们唯一有的这个 Java example、因为我们这里想要做一些比较，所以这里的话、最上面就是我们有一个、Java 的 ArrayList， 然后底下我们做一个新的 ArrayList， 然后我们这个用 for 回圈去把这个、新的 ArrayList 里面加一些 string 进去，然后这个 string 就是 A， 看有比这个原先的 list 是 number 是多少，我那个 A 就会 repeat 几次、所以这是一个最 Java 一刚开始没有 stream 的时候的写法，就是这样比较凑长一点。然后后来有一个这个 stream 的 API 之后，我们也可以，我们就可以做 map 动作、所以其实这也是 Java 开始朝这个、FP 在靠拢的这种样式、所以 Java 其实现在有很多新的 feature 呢，这个、Scala 大概十几年前就已经有了，所以当现在Java 19在说很多一些新的 feature 啊 case class record 啦，或者是未来的 pattern matching 啦这些的，事实上 Scala 在十几年前就有了，然后也都 run 在 JVM 上面、所以底下这 是这个 Java 的 optional。 那 optional 的话就是 optional 也是一样，你可以做 mapping 对不对、所以 optional of something 1、2、3的话，它 map 出来的跟这个 optional of empty，如果你拿 empty 去 map 的话，出来的还是 empty、okay? 那这里的话呢，就是我们前面这先不要看，我们可以从、从这里看起、就是说我们这里有一个、Java 的 list of optional of string、所以是包两层了 list of optional of string。 所以这里如果你要去改变这里头的 string 的，你要去改变这个是这个是、list of optional of number， 对不对？这是 list of optional of number， 然后我们要去把它变成是 list of optional of string。 所以说我们需要做两个 map， 第一个 map 呢从这个 stream 里面得到 optional of number， 然后这 optional of number 再去 map 一次得到这个 string、所以你要做这一种 nested 的时候，你就需要做两次的 mapping。 好，那这个是 Java， 我们来看一下。那 Scala 的话，
Scala 的话当然就会比较简洁一点，这就是我们刚才的第一行，对不对？我们从list of integer map 到这个 list of string， 所以回来的还是 list of string。 下面 option 的话也是一样，在Scala 里面 Java 的 option 我称之为 option。 那最下面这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这就是我们先前 slide 上面有讲 functor 是可以 compose， 所以我们这里如果得到取一个 functor 出来，它是 compose list 跟option 的话，那就表示说我这一个 list of option of int 我要把它 map 成为是 list of option of string 的时候，我只需要做一个 map 的动作就好了，一个 map 它里面 return 回来的就是一个 integer， 我就可以去做 mapping 了。 OK， 所以这个就是因为 Scala 是一个比较 functional 的 language， 然后我们可以去把它做成是这个 functor 的时候，两个 functor不同的 functor，一个是 list functor， 一个是 optional functor， 它是可以 compose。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 functor 的 implementation。 那我们这一边说我们这个题目是 from first principle， 意思也就是说我们从最基本的这个开始看起，那事实上这个 functor 呢它是蛮基本的，它就是一个 Scala 的 trait，take 一个 type constructor， 那它唯一需要 implement 的东西呢就是这个 underline map 这个 method。那底下这个 extension 的话呢，其实都是一些所谓的utility method，让我们比较方便的来能够来使用这个 functor。 OK， 所以这个是都已经 define 好了。那我们这些语法都是 Scala 3最新的语法，所以它会比 Scala 2来的更简洁一点，然后你也可以不需要用那个大括号，有点像 Python 一样。所以我们这个 functor 的话呢，我们在底下就可以看到 functor 就可以有各种不同的 implementation。 这个是optional 的 functor， option 的 functor 的 implementation。 然后因为 option 本身有 implement map， 所以这个 map 就等于是这个 FA 的 map， 我们就结束了。或者是 either 的话是 Scala 来用来return 一个结果，是它有可能失败有可能成功，所以失败的话它会 return left of e， 然后成功的话会 return right of x。 所以 either 它本身也有 implement map， 所以我们的 implementation 也是这么简单，那底下是 list 啦，或者是 future 啦，或者是我们最后有刚才有讲到的 compose， 其实它都很简单的，我们就可以做出各种不同的 functor 出来，然后它可以使用在各种不同的 context 里面。好，所以这个我们刚才就讲了这个三个 example， 然后接下来是 applicative。 那这个 applicative 呢，当然这个名字是有点奇怪了，不过我们是可以，它的最主要的用途呢就是说它可以去把这个某一个 function 从没有 context 的 function 把它 lift 到有一个有 context 的 function。 这个怎么说，我觉得解释起来可能比较复杂，不过我们就直接来看 example。 那另外的就是 applicative 跟 functor 一样，它也是 composable。 好，所以这里呢我们有一个这个Scala 的 function 叫做 repeat string，不过它这个 repeat string 后面就是扣我们刚刚有看到的 string.repeat times。所以你给我一个 string， Hello World， 给我三，我就 return 给你一个 string 是 Hello Hello Hello。 所以这就是它接受一个两个 parameter， 一个是 string， 一个是 times。 那假设我们这里有两个 string， 有两个 option of string， 有一个 option of string 跟一个 option of int， 所以这个 option 呢，也许你去call某一个 API 来的，那这个它也许会失败，所以它会 return 这个sum of 某一个 string 或者是 empty，或者是 none 这样子，所以它有可能是有可能失败，所以我们现在有两个这个 function， 有两个 option 之后，我们现在要来 call 上面的这个 function 的话，我们要怎么做？以基本的 Scala 的话，你就需要把这个string option 去做 match。 如果它是 sum of s 的话，我把这个现在我得到了 s， 所以我可以再把 int o 我再去做一个 match。如果它里头也有 integer 的话，我就可以去 return sum of repeat string 这个东西。 OK， 所以意思也就是说我这个出来的 result 它就是 option of string， 所以我接受两个，一个 option of int option of
string， 然后结果是 option of string， 然后它基本上就是 call 上面这个 function。 而如果都是任何一个地方有 none 的时候，我就 return none， 我就直接 return none。 可是这种写法的话当然比较凑长哦。然后如果需要这样写的话，看但没有人会真的使用这样子的方法了。所以我们另外一个方法呢，就是用我们的所谓的 applicative。 applicative 的话呢，我就可以把上面，这是刚才的那个 function repeat string， 我做一个 query 的动作。那 query 我这里比较不好解释，不过大家可以去看一下 query， 它基本上就是把一个 function 里面，假设它是 take 两个 parameter， 两个 parameter 的，它把这个 function 从两个 一个 parameter list 里面有两个 parameter 变成是两个 parameter 里，两个 parameter list 里面都只有一个 parameter 而已。在 Scala 一个 function 可以有多个 parameter list， 所以它 query 的话只是把多个 parameter 变成是每一个 parameter 都放在它自己的 parameter list 里面。所以我们就做一个 query， 然后这个小老鼠跟星星的都是我们刚刚有看到的一些 utility method、哦、所以我们这里我们可以去说 repeat string， 然后就直接给它一个这个 string 的 option 跟 int 的 option， 这样子的话它就可以把这个 repeat string 从它原先没有 context 把它 lift 到 option 的 context， 所以表示说它的 parameter 跟它的 result 都是由option 包起来的了。所以这个时候呢，我就直接 call 它，我回来的 return 的 result 就是 option of string、啊、所以就是一个 line 我们就结束了。那当然如果说这里面有一个 none 的话，它回来的 result 就会是 none、okay? 所以这是一个 applicative、比较好用的地方。另外一个 applicative 比较好用的地方呢，另外一个 applicative 比较好用的地方呢，就是它可以 enable parallel 的 computation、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刚才有说这个有 future、哦、在 Scala 里面 future 的意思就是你 call 这个 future 里面给我一段程式的时候，它就会把这一段程式开另外一个 thread 来执行、哦、比较简单的讲法是这样子，它就开另外一个 thread 来执行这一段程式。所以当我这个程式 execute 到这个这个 namef execute 完的时候，它会直接跳过去，它不会去等你这个里面的程式执行结束，它会马上跳过去，因为它有另外一个 thread 在执行你里面要它做的事情。所以我们这假设有两个 future， 那当然这两个 future 它不见得是要像我这样写的一个 string， 它可以去 call 一个，它可以打一个网路或者打一个 db 的 query、哦、所以基本上两边回来的 result 都是 future， 所以一个 future of string， 然后另外一个是也是 future of string、okay? 所以这里的话我们上面有一个 case class， 就是现在、Java 的 record、哦、我可以有一个 case class， 然后你给我一个 name， 给我一个 country， 我就会做一个 user 给你。所以这里的话也跟刚才一样，我们可以用 user 点 query、query， 然后给它两个 future。 那看到没有，我们这上面这里是 option哦、可是这里是 query， 可是它语法是一样的。为什么？因为上面 option 它用的是 option 的 applicative， 那底下这个的话它用的是 future 的 applicative。 Scala 它可以做所谓的 implicit 的，它可以 pass implicit 的东西进去，所以它这里面就用了它 implicit 不需要去 specify 的、parameter， 它就可以把你这个 future 的 applicative 拉进来，然后它做它应该要做的事情。所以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 得回来的就是一个 future of user。 所以我们假设说这个 future， 这个得到名字的这个 future 需要五秒钟的时间去跑，得到 address 的这个 future 也需要五秒钟的时间。所以他在这里这个 user 真的要得到，真的要做好这个 user 的话，如果你是先拿到这个 name 再拿到 address 的时候，你大概需要十秒钟的时间这个 user 才会出来。可是因为我们这里可以直接的两个 future 都同时给他，所以他这个时间也需要五秒钟这个 user 就可以做出来了。所以他 enable 这个 parallel 的 computation。 然后最后当然 applicative 它也是 composable、哦、所以假设像我们这边我们有一个 method 是这个它就是 balance、哦、in USD， 所以它接受一个
台币跟美金的汇率跟一个这个台币你银行的 account 有多少钱。所以当然这 computation 很简单，我们就相除就好了。所以假设我们这个汇率呢是我需要去打一个网路得到的，所以它是一个 future of option， 因为它有可能没有，有可能没有这个汇率，所以它回来的是 option of big decimal。那balance 的话当然也是一样，你银行里面的 balance 它也有，我们也是打一个 future 过去，然后回来也有可能是得不到这个balance。好，所以我们这一边的话呢，就是我们是可以靠刚才的这个 function， 我们可以 lift 这个 function 到我们这个applicative 来。这个 applicative 呢是一个future of option 的 applicative。所以这个 applicative 它基本上是可以 compose， 我们可以把两个不同的 applicative compose 出来之后，我就可以来做这一件事情。所以它 lift 起来的时候，就是它可以同时把它 lift 到这个 future of option 的 context 里头来。好，那个另外一个东西叫做 traverse。 traverse 其实它所要做的是traverse， 我们等一下，我们先看一下，不好意思，我们刚才看一下 applicative 的 code。 好，其实 applicative 的 code 呢也是蛮简单的，就是说它需要 implement 两个 function， 一个叫 pure， 一个叫 ap。 然后其他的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个这个箭头星号啊这些的，这都是我们所谓的 helper function。我们这可以 define 一狗票的 helper function， 可是你唯一需要 implement 的就是这两个 method 而已。那这两个 method 的话呢，事实上这个 pure 的意思就是你给我一个 x， 我会 return 一个包好的 context 给你，所以以 option 来讲的话，我就直接 return 一个 sum of x 就好了。那 ap 的话呢，其实它跟这个map 有点类似哦，只是大家看一下这个 signature， 所以它是你给我用这个 context 包起来的 function， 然后再给我一个值，是用这个也是用这个 context 包起来，然后你来 call 我的时候，我就能够 guarantee 你会来 call 你这里面包的这个 function， 然后 return 这 fb 出去给你，其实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 applicative 跟这个他们的 implementation 呢来讲的话，其实都是蛮简单的哦。好，那 traverse 的话呢，就是我们基本上是可以 swap nested context， 就是像是说我们刚刚有看到的 list of option， 我可以把 list of option 呢变成是 option of list， 所以它基本上就是我们可以 turn 一个 list of option of A 变成是一个 option list of A。 那如果你这 list 里面都是 sum， 表示都有值的话，我就会 return sum of list 1 2 3给你。可是如果你只要任何一个东西是 none 的话，我就直接 return none 给你。 OK， 所以那这个就是我们很多时候都会需要用到这个。然后这个如果你需要用手去写的话是蛮麻烦的，可是在 functional program 里面我有一个东西叫做 traverse， 它就可以来帮我们做到这一件事情。所以这其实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所以那traverse 是怎么样子来 implement 呢？其实 traverse 啊，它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 traverse 本身它要 extend 我们刚刚有讲到的这个 functor， 跟另外我们这一次不会提到的有一个东西叫做 foldable。foldable 的话就表示说你这一个 context 是我是可以把它 fold 起来的，像是 list。我就可以 fold list， 我可以把一个 list 这个十个 element 的 list fold 成是某一个值，所以它是 foldable。 所以它需要是 functor， 然后它需要是 foldable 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来 implement 一个东西叫做 traverse。 那我们刚才 call 的这个 sequence 呢，其实就是 traverse 里面 pass 给它一个 identity 的 function， 它就可以 做 sequence 了。所以这个 traverse 的话，我们在这里就有为这个 list 来做这个traverse 的 instance。 好，Monad 的话大家也许有听过 Monad， 不过这个可能都对这个名词比较害怕一点，可是事实上它没有什么，它基本上就是 enable 我们所谓的
sequential 的 computation、啊、意思就是说任何的程式是它有因果关系的，它需要靠前面一个程式得到结果之后把这个结果丢给下一个 function、啊、丢给下一个 function 当做 parameter。 那 monad 就是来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在写程式的时候其实大部分的时间也都是这样子、啊、都是一个 sequential 的 computation， 大概 90% 的时间我们都在做这件事情，所以 monad 在 functional program 里面算是蛮重要的、哦、不过我在这里我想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说你看 functor 它的 signature 呢，其实这些 signature 都非常类似。 functor 的 signature 呢是你给我一个 f of a、哦、给我一个 list of a，给我一个 list， 给我一个 function a to b， 我会 return 给你一个 list of b。 OK， 那 applicative 的话呢，你是给我一个被 context 包起来 的 function、哦、f of a to b， 然后给我一个 f of a 的时候我就会去 apply 那个 function return 给你 f of b。 所以其实他们只是一个不同的 combination 而已，可是它基本上是有规则，就是是一个、都是类似的这种状态哦。那monad 的话其实也是一样，你给我一个 f of a， 然后跟一个 function take a return f of b 的时候，我就 return 一个 f of b 给你。OK， 所以它基本上是一个这个就是我们用来做 sequential computation 的design pattern 哦。我们来看一下。好，这个 example 可能比较长一点，不过我觉得这样子大家比较容易得到它的用意哦。就是假设我们有一个 function 叫做get birth year， 我们得到这个生日年哦。你给我一个名字，我 return 这个either of string 或者是 int， 意思就是说它有可能失败的话我就 return 错误给你，如果成功的话我就 return 它的 birth 年 int， 用 int 来 return 给你哦。所以说如果你的名字是 water 的话，我就 return 这个 left 基本上就是错误、啊、left no such user、啊、如果这个、啊、不是 water 的话我就 return right， 我要 return 一个 random 的 birth year 出去给你、啊、1920加上100 random。 然后第二个 function 的话呢是 get generation、啊、所以、得到不同的这个、世代，所以、你给我一个 birth year 我就也是一样 returneither string、啊、或者是 string， 然后这里的话就是 silent 啦、boomer 啊 gen x millennial 跟 gen z、哦、如果任何不是在这里面的我们也是一样，我们 return 一个 left not categorize。 最后呢我们就要得到这个 generation 里面、有名的人、哦、所以像 silent 就是 John Lennon 那个被干掉的那个、Donald Trump 啦 Kobe Bryant 啦 Ronaldo、嗯，所以我们这里呢我们就可以来说、如果我要得到这个 famous person 的话，我们就可以 get birth year 给他一个名字，然后做一个 flat map。 我们刚才看到、这个 monad 就是 flat map， flat map 的时候呢他就会把这个结果、这个结果本来是这个 get birth year 它的结果是什么，它的结果是 either string 或者是 int、所以这里的话呢我们 flat map 的时候它就会把这结果得出来，只是这个结果 birth year 是什么， birth year 一定就是成功的那一边，失败的 它没有 handle， 不是没有 handle， 我们等一下会看说它是怎么样子做的，不过它基本上它就把你成功的这一个 birth year 它回出来给你。所以我们得到 birth year 之后我们又可以来扣底下的这个 get generation、然后它就给我们另外一个 generation， 只是这个 generation 也有可能失败，可是失败的我们先不管哦、它这里我们都是做成功的 case。 所以 monad 的 programming 很多时候我们都把它称之为 happy path 的 programming， 我们只做 happy path， 那这个错误的呢错误它自己会 handle。 所以那最后是 get famous person， 我们得到 famous person 之后我们就可以来应。那你说错误是怎么样，错误它就任何一个地方它有错误的时候它就直接 return 这个错误出来给你，好，直接 return 错误出来给你，意思那这样子我们就不需要去 handle 它了。不过在这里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哦、我这 sequential 的 computation 我都要做很多 flat map 的话，那不我不就是
很多层，需要很多层的这样一直做下来。所以其实在这里 Scala 有提供一个这个糖衣哦，就是一个 for comprehension for loop 的 for comprehension。 那这有了这个 for comprehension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 get birth year 一个箭头的时候，这个 birth year 其实就跟我们上面的这个 birth year 是一样的。所以这个 for comprehension 它在里面，他自己做事情的时候，就跟我们这上面在做 flat map 是一模一样的，它只是让我们写起来就比较方便了。所以我们就可以用这种语法来 call 这个 monad 的时候，我们的就比较方便写。所以 get birth year 我们可以得到这个 birth year， 然后再把 birth year call 下面这一个，然后再 call 下面这个，最后把这个结果 yield 出来。这里我们可以来 run 一下。Moon 应该是五，所以这里的话，像我们得到的这个第一个就是 Kobe Bryant。然后为什么下面是 no such user 呢？因为我们在第一个get birth year 的时候，他说名字如果是 Water 的话，就是 no such user。所以因为我们底下这个第二个 example 啊，第一个 parameter 就是 Water， 所以这里他这里一得到失败的时候，他就整个跳出来了，他底下这两行都不会去执行它，他就直接 short circuit 跳出来。所以跑了第一次他是 Kobe， 不好意思，这次是 Donald Trump， 再下一次有 John Lennon。 OK， 所以他基本上就是我们用这一种来做 sequential 的 computation 的时候呢，他可以帮我们所以 functional programming 有一些比较重要的 idea， 就是第一个错误你一定要 handle，它比较不像是 Java 那 exception 你可以去把它避掉，在 functional programming 里面是你不管是好的结果或者是不好的结果你都必须要去 handle 它。可是第二个就是你即使要去 handle 它，它也会让你比较的方便的去 handle， 所以像我们可以做所谓的 happy path， 我们 这里写的都是会成功的 case， 可是失败的 case 的话，它就直接它也会帮你 handle，就是它会 return 一个错误的结果给你，让你接下来可以继续 handle 下去。所以 monad 的 implementation 呢，其实也都是蛮单纯的，它就基本上就 flat map，就是 flat map， 它有 extend 我们刚才的 applicative。 所以我们这一整串呢，事实上functional programming 比较重要的三角就是一个是 functor， 一个是 applicative， 最后是 monad， 他们是有一个继承的关系的。所以像是这个option的 monad 的话，基本上我们就去 call 这个前面的 FA 的 flat map，因为 FA 是什么？ FA 在 option 里面，当然就是在 option 的 monad 它就是 option， 然后 option 本身 Scala 的 library 里面它就已经有 flat map， 所以我们就直接 call flat map 就好了。 either 也是一样，我们就 call either 的 flat map，或者是 future 也是一样有 flat map， 所以他们的 implementation 其实都蛮单纯的。好，那最后我们来讲一下 I/O 那 I/O 的话呢，就是我们刚才有讲过的 function 都不能够 return unit， 那不能够 return unit 的时候，这个那我怎么做 I/O， 对不对？我怎么样子去这个打 network， 怎么样子去 query database？ 我们来看一下所以这里是一个我们比较简单的 example 来做这个用 functional 的方式来做 I/O。 所以我们有两个 method， 一个叫做 get line， 一个叫做 put line。 那 get line 的话顾名思义就是说我可以读使用者在 keyboard 上面敲的一些 string 所以我这里面呢，我就去 call 一个 I/O 的一个 function 叫做 delay。 那 I/O delay 的意思就是它会把这个 function 包在 I/O 里面，可是它并没有去执行它，
他只是说我将会，你真的来要我去 run 的时候，我会 run 这一个 readline， 可是我现在我不会执行它，所以它所 return 回去的这个 IO string 呢，它只是一个 object 而已，它只是一个 description 说我将会做什么，可是它并没有去做它。那 putline 的话也是一样，你给我一个 string， 然后我基本上里面就是 printline， 我会把这个你给我的 string 印到 console 去，可是因为我上面用 IO delay 包住了，所以它也不会去执行它。哦，所以这个，所以这两个 function 呢，对于我们来讲，它并不是 side effect， 因为它只是 create 一个 IO 的这个 object 出来而已，它并没有真的去 realign 或者是去 printline。哦，它只是 create 这个 object 出来而已。所以我们这边呢，就是我们有做一个这个 name， 我们要得到，我们有一个，它基本上就是 IO string。那这里的话，这里的话，我们就是因为 IO 本身它是一个 monad， 所以我们可以用 for comprehension。我们刚才看到的 for comprehension， 我可以先 putline 这个enter your name。然后这个为什么是 underline 呢？因为我们不 care， 它回来的会是一个 unit， 它的结果会是一个 unit， 所以我们不 care。然后 getline 得到 name 之后呢，我再 putline 出去。OK， 所以这里我们可以来做一下，因为这里我把中间放一个 reline 要大家按 enter， 所以表示我上面是真的没有执行，一直到最底下我扣这个 name 的 unsafe perform IO 的时候，它才真的去执行这个 IO 的动作。所以这里就是要我 enter name， 然后我要放 enter 之后，它才会继续执行下去。所以这里的话呢，它就把我的这个，它就把刚才那印出来 ，Hey Walter， you have a such beautiful name。OK， 所以这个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在 functional programming 里面，我们要做 IO 的话，基本上我们都用 IO 的 monad 把它包起来。那哪一个时候你会 call 这个 unsafe perform IO 呢？在最外面，在我们的 main function 里面，你把这些 IO 都已经做好了，在最外面你 call 一下 unsafe perform IO， 它就全部去做了。那意思就是说，我们在所有的程式里头，我们都不会去直接的去执行 IO 的这个动作。那这样子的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说， IO 这个 object 本身其实它是我们可以丢给任何的人，他都是可以去，就是他不会有任何的 side effect， 因为他只是一个 object 而已，他并不会去执行任何事情。好，所以底下的这一个例子也是说，像我在一个 list 里面，我有放这个三个 IO 进去，可是他不会执行它，所以我们在刚才跑的时候，他把这个 list 印出来的时候，他就是 list of IO 什么什么东西，他并没有去把 hello world how are you 印出来。OK， 它不会去执行，它只是一个 object 而已。好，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说，那这个 IO 是怎么 implement 的。其实我这个 IO 啊，因为 IO 本身它是一个它会是一个蛮复杂的东西，因为它速度需要很快哦。然后我在这里的话，我们做一个这个真的是最简单的 IO 来只是示范给大家看。像这个Scala 有一个 library 叫 Cats Library， 它就是专门做 functional programming library， 它里面的 IO 的 implementation 就会跟我这个完全不一样哦。它里面的 IO implementation 它就会这个速度会快，然后它会 take care 这个stack over， 我们这个 IO 的 function 会 stack overflow， 很容易就 stack overflow， 可是它的就不会哦。所以我们这只是 for education purposes， 所以我们这里就 IO 的话，其实它只是一个这个 case class， 它里面就是包一个 lambda。 所以我们刚才做 IO delay 的时候，像是这里 IO delay 的时候，你会 pass 给我一个 thunk， 然后在 Scala 里面，你这个 type 前面有一个箭头，有一个箭头的话，意思就是说我这个 thunk 它不会去，你 pass 给我东西的时候，它不会去 evaluate 它，它会一直等到需要的时候它才去 evaluate。 所以你 pass 给我任何一个东西，即使是发射飞弹，它也不会去发射啊，它一直要到有人去用它的时候，它才会去发射。所以你给我一个这个东西，我把它放在一个 thunk 里面，就把它包在一个 IO 的这个 lambda
lambda function 里面，所以它是没有去执行的、哦、那一直到外面的人来 call unsafe perform IO 的时候，它 thunk 才会挂号挂号，它才会去 evaluate。那这个 evaluate 就是这时候这个 thunk 才会真的去执行。OK， 所以这样子的时候，因为这个因为 IO 是一个 monad， 所以我必须要，我们有说过 monad 它有 extend functor， 也有 extend applicative， 所以 functor 啦 applicative 所有需要的 method 我都必须要 implement 出来。啊，这样就是一个很简单的 IO 了。嗯，好，我时间控制的刚刚好，我们还剩五分钟。好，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presentation， 大家有没有问题？其实用这个用 Scala 来写来写这个functional 的这个 programming， 我个人觉得了，它是一个蛮好的选择。因为如果大家想要做这个 functional programming 的话，当然现在外面有很多其他的语言我们可以选啊，像是Haskell 啦，像是 Lisp 啦 ，Scheme 或者是这个 Common Lisp， 不过他们那是没有 type 的。那我还是觉得有 type 的语言是比较好，所以有 type 语言又比较受欢迎的，外面现在应该只有 Haskell 或者是 Scala。那 Scala 的话，对于我们来讲，当然它的好处就是它是跑在 JVM 上头，所以我们可以有一个语言是你可以用来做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可是你同时又可以跟很多其他的 Java 的 library 来做 interrupt、哦、我可以很容易的就可以来 call Java 的 function， 然后 Java function 也可以来 call 我、哦、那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呢， Scala 它除了是可以 compile to 这个 JVM 的 bytecode 之外，它也有我们叫做 Scala JS， 它 compile to JavaScript。好，所以我们可以，你所有的这个在 browser 上面可以跑的 single web app， 我们都可以用 Scala JS 来写。那除了这个之外，它还有另外，现在还有另外一个叫 Scala Native， 它 compile to 这个 LLVM， 所以它可以去真的去 compile 出这个 native code 出来。所以你也可以用这个Scala Native 来做一些你需要启动起来需要比较快的东西，像一些 command line 的这个 utility program、哦、它起来可能不需要一秒钟，它零点零几秒它就可以起来了，因为它是 native、哦、所以其实这个整个 Scala 的 ecosystem 呢，从 OO 到中间到 pure functional， 其实它是都可以做的、哦、那这个、所以我会建议大家，如果对这个有兴趣的话，尤其是现在这个 Scala 3、哦、出来没有多久，然后 也不能算没多久，已经好一阵子了、哦、那 Scala 3它的语法呢就是更加简洁一点，我觉得对、初学者来讲可能会更容易的 来接近它、哦、所以大家可以来试一下这个 Scala， 我觉得大家 会蛮 surprise 的，它里面的一些 feature 事实上我们真的很早以前就有了。那它也有一个蛮好的这个 ecosystem 在那一边，所以 Scala 不是只有去写这个 big data 而已、哦、这个我们在一般的这个application 上面是都可以用的。好，那如果大家没有问题的话，那今天就谢谢大家。